各位乡亲长辈时代青年好朋友，新年恭喜！我是管理员李周忠，这新的一年吼，要来恭祝着咱所有乡亲时代好朋友呢，虎年吼，大家行大运，咱所有时代长辈呢，身体健康，食百字，吼，咱少年呢，趁钱拍拼吼，拢风度大典，吼，咱读册这个囡仔吼，拢金榜题名啦，吼，新的一年继续为咱乡亲继续服务拍拼。中在这祝福大家新年快乐！